姐，我知道错了，我不能去坐牢，我求求你放过我吧！我知道错了，我知道错了。报警。姐姐，我知道错了。倩倩，算妈妈求你，明珠她身体不好，受不了牢狱之苦。只要你能放过明珠，你提什么条件，爸妈都能答应。好，什么条件都答应。是，对，什么条件都可以。我要周氏所有的股份和周家的财产、房产，你同意，我就不把证据交给警察。你这是什么意思啊？很简单啊，周家财产和周明珠2选1，你们是想跟自己的宝贝女儿过有情饮水饱的生活，还是继续守住这份合法富贵？你们选。我明白了，你故意设局引明珠上当，然后逼我们交出所有的财产是吗？你可以不选啊，你还可以选择周氏，你继续当你的周氏集团董事长，你也可以继续当你的上流贵妇周。我宣布，格斗比赛的卫冕冠军是周清浅。我宣布，计算机应用比赛的卫冕冠军是周清浅。周清浅，你可以出去了。选皮，长夜里寒酷的白雪，何处是终点？沿途是天还是深渊？妈妈，我真的没有推周明珠下水，你们相信我，我才是你们的亲生女儿，不能实现周明珠的谎话。明珠是我们从小捧在手心里看着长大，而你在阴沟里生活了18年，谎话连篇。我不信的，难道信你？到现在还不肯认错？周清浅，天生的脾气暴躁的惹事情，还不来？你就该警察这样好好的吃一块。妈妈，我才是你们的亲生女儿，你们相信我。妈妈。既然你们说我天生脾气暴不好惹，是个反骨仔，那我也不能摆单了这旋律。如今我自由了，你们的报应来了。恭喜你逃离地狱，迎接新生。谢谢你拉我出来。携手合作，不分你我。明珠，生日快乐！喜欢吗？喜欢。明珠，把妈妈给你准备的生日礼物，来，妈妈给你带上。谢谢妈妈，我爱你们。真是一幅父慈女孝、其乐融融的美好画卷。
你怎么出来了？表现优秀，提前出营。爸爸妈妈、妹妹，这些是在欢迎我回家吗？你是周家的亲生女儿，周青青，也是你原本的未婚妻。既然回来了，就跟着一块过生日吧。姐姐，你回来了，我真的好开心。走吧，一起庆祝一下。明珠，快起来！明珠，没事吧？没事吧？姐姐，是我做错什么让你不开心了吗？你为什么推我？周青青，一回来你就欺负你妹妹，我今天非得给你点钱。从今以后，你再为周明珠打我一巴掌，我就双倍还在她脸上。周青浅，我怎么能生出你这种心思歹毒的女儿？当初被报错是你自己命不好，怪不了明珠呀。就算明珠不是周家亲生女儿，我的妻子也只会是她。谁在乎你的妻子是谁啊？我只在乎我受到的委屈能不能连本带利的讨回来。地女，这个周清浅怎么和之前判若两人了？不行，我绝不允许他回来夺走属于我的一切。奶奶，我回来了，为什么不能等等我啊？我回来了。你这个逆子，因为周明珠的一句污蔑，你就要把我的浅浅送去特训营？哎呀妈，他就是个反骨仔，今天我不给点颜色看看，以后他都能杀父弑母。我说，谁也别想带走我的浅浅，除非老太婆我。妈，奶奶，妈，叫救护车！傻孩子们。我的浅浅受委屈了，不哭了。浅浅要学会坚强，要好好的保护自己，不要再受伤了。奶奶，我会保护好自己，我也会保护你。
姐，姐姐，姐姐，刚刚是我自己不小心摔倒了，我没搞清楚状况，让爸妈误会你了。但我已经解释清楚了，还请你能够原谅我。哎，姐姐，我知道错了，以前是我对不起你。你要是还生气的话，那就狠狠地打我吧，我保证不会告诉爸妈的。别绕弯子了，直接说你的真实目的。姐姐，我是真的知道错了，还请你原谅我吧。喝下我这杯认错茶。你这个蠢货是拿我当傻子。姐姐，你是怕茶有问题？那我先喝。姐姐，我是真的知道错了，也是真心想要和你和好的。你又骗我！唉，无论重来多少次，你都玩不过我，蠢货！蠢货！哼，是吗？你干什么？别动，周芊芊，你要干什么？别害怕，我不会伤害你的，玩个游戏而已。住手！妈，救我！你敢动我，爸妈不会放过你的，他们一定会把你再送回特训营的。天哪，是真的吗？你们真的不会放过我吗？周芊芊，你妹妹说的没错，你要是敢伤她分毫，我和你爸绝不会放过你。明珠， 6年前，你们就已经没有放过我了。周芊简直是造了孽，居然会有这种不是人的孽女！你快给我放开明珠！好，我马上放开。老婆，是爸爸你让我放开的呀，我也不知道会这样。我怎么会生出你这样的恶魔？你不是我的孩子，不是！我也希望不是。明珠，明珠，明珠，叔叔阿姨，明珠像是晕倒了，你们快跟我一起把她送到医院去。你还敢还手！你这个恶魔，不得！下面就是泳池，妹妹水性那么好，我只是和她开了个玩笑而已。
况且我也只是听了爸爸你的话，松手了，是他自己没正啊。别和他纠缠了，我们快去看明珠吧。当初你们偏信周明珠的谎话，把我送去特训营改造学乖。现在我好不容易出来了，怎么可能当场杀人，再给你们借口轻易拿捏我？这次归来，我绝不逆来顺受，我要夺回本该属于我的一切。大小姐，不是我说，如果你还想在这个家待下去，还想认先生太太这双父母的话，您就别再跟二小姐作对了。6年前的我期待亲情却被践踏，而现在家人、父母于我而言都只是噩梦。没回周家前，我被周明珠那对赌徒爹妈许名轻贱，他们说见你很累，磨磨蹭蹭的，吃了我18年的干饭，连点家务活你都做不好。因为穷，我长到18岁都没穿过一件新衣服，没吃过一顿饱饭。我以为回到亲生父母身边的生活会像电视剧里的公主一样，有人疼，有人爱，可他们却……都18、19岁了，一点礼貌也不懂，见了长辈不知道要打招呼吗？扭扭捏捏的，一点大家闺秀的做派都没有，为人处事和名字一样轻贱，简直把我周家百年名门望族的脸给丢尽了！赶紧进来吧，别给我丢人了。本该为我遮风挡雨的家人，却成了我最大的风雨。妈妈，我没有推周明珠，是他在诬陷我。妈妈，姐姐她真的没有推我，是我自己有心脏病，不争气，被姐姐吓到了才会浇花摔进河里。反正我也没有淹死，我已经不怪姐姐了。吓到？他吓唬你了？没有，我没有，是我自己大惊小怪。姐姐不过是跟我说了一句她要杀死我的玩笑话，我相信姐姐她不会真的杀了我的。周芊芊，明珠她有心脏病，经不起吓，你居然说要杀了她这种话！没有，我没有。爸爸妈妈，有监控，你们去看监控，那个可以证明我的清白。爸爸，那个监控器的声音坏了，我们哪知道你到底说了什么？你自己同时招来。当初我不明白，为什么明明有监控视频摆在眼前，他们居然还只相信周明珠的一面之词。现在我十分清楚，是因为偏心。在特训营的2000个日里，整整6年，我如猪狗般活着。却也练就了一身能在人间炼狱生存的本领。这些噩梦，我再也不会让它重现了。你在干什么？你在干什么？周芊芊，你到底想干什么？明珠差点被你害死，你还居然有脸在这享受！难不成我要给他设个灵堂，在庄严肃穆的上支香？闭嘴！喂，
现在给我滚出这去！好，我滚。那明天周氏就会因为养女而抛弃自己亲生女儿的事儿，丑闻闹得满城皆知。希望二位不要后悔。滚！不管怎么说，这丫头都是咱们唯一的亲生血脉，就算再不行，也不能赶出去，让别人看咱们周家的笑。等等。芊芊，你爸也是为了你好，毕竟你差点杀了明珠。但你今天第一天回来，我们不想和你计较，先回房间休息去。妈妈，姐姐的房间里不是放了我几百个包包吗？姐姐住进去了，那我的包包放哪儿啊？算了，我只是个养女，不配和姐姐争什么。哎呦，傻瓜，妈妈怎么可能会随便乱动你的东西呢？阁楼那间仆人房不是空着吗？让他住到那边去。妈妈，你对我真好。哎呀，明珠啊，你永远都是爸妈的掌上明珠。晚上啊，爸妈给你补办生日宴，延州也会当众向你求婚。这顾家可是云城第一世家，你做了顾夫人，那整个云城还不是你说了算呢？周明珠，你的豪门贵妇梦将由我亲手捏碎。今晚的订婚宴就是个绝佳的好时机。姐姐，姐姐，那间仆人房还能看到星星呢。我听说姐姐在训练营的时候，经常在野外露营看星星赏月，想必你一定会喜欢的。姐姐，你先回房间休息吧，别在这里惹爸妈生气了。而且，我在仆人房里还给你留了礼物。还是你大度得体，居然还准备了礼物，不像有些人天天就知道气你。我是妈妈亲手教出来的女儿，自然是最像妈妈喽。真是太恶心，要吐。明珠，不生气了啊，爸爸会给你做主的。谢谢吧。大小姐，请吧。开门，放我出去！开门，开门，放我出去！开门！大小姐，你杀了二小姐，先生下令让我们关你禁闭。这个房间的电源已经拔了，3天后才会放你回去。你好好反省吧。不行不行，大小姐有严重的幽闭恐惧症，这样不会出人命吗？还是赶快放出来吧。你别多事啊，夫人说了，大小姐心机重，很会装的，区区一个恐惧症而已，让她在黑暗的地方多待一会儿，练练胆子就好了。周夫人说的对，我确实已经不惧怕黑暗了，代价是死过一回。不要！我不进去！我不进去！我不进去！不要！我求求你们！我不要！我求你们放我出去！我有幽闭恐惧症，求你们放我
别敲了，有人特意交代我，要让你好好在里面练练胆儿，别那么矫情。死过一次就知道了，有的时候人可比鬼可怕多了。原来这就是周明珠的礼物啊，还真是一如既往 low。是否入侵周家监控系统？是。是否入侵安保系统？入侵。周明珠、周丽人，明晚中，我们的清算开始。这是周家的传家玉佩，在谁手中，谁就是周家的掌权人。不，奶奶，我怎么能拿这个呢？孩子，你在外受了18年的委屈，这是奶奶给你的依仗。你爸妈眼盲心瞎，有眼无珠啊，只会把玉佩传给周明珠。我周家100年的基业不能落到外人手中，这玉佩你要是不收，奶奶我死不瞑目啊！好，我听奶奶的，我收下。等您好了，我还你。奶奶，你放心，我一定不让你失望，我会拿回本该就属于我的一切。明珠，许愿吧。我希望爸爸妈妈可以永远爱我，也希望延州哥哥能够一直陪着我。明明是同一天生日，我的亲生父母在给周明珠补过生日的时候，却只想把我关在小黑屋里这样，生怕我破坏宴会。明珠，无论发生任何事情，我永远会在你身边。你愿意嫁给我吗？我愿意。可惜了，周明珠，你的愿望终究会被我亲手毁掉。你送给我的礼物，我现在还给你。车！有车！妈妈救我！明珠！明珠！明珠，别怕，妈妈来了。灯呢？管家，怎么停电了？怎么回事啊？你们总说我是反骨仔，可像我这种反骨仔，最信奉睚眦必报。玩够了吗？
需要我接应你吗？你可以来看戏了。明珠，明珠，精彩！真是太精彩了！原来是你搞的鬼，这个不孝女！好好的生日宴都被你给毁了。不是你们说要让我在黑暗的地方好好待着，锻炼锻炼自己的胆量，怎么现在自己生气了？那你为什么要拿蛇害明珠？你说这个？这个是妹妹送我的礼物，我以为妹妹自己也喜欢，没想到你也会吧？你也知道毒蛇会咬人。你污蔑我！妈妈，你要为我做主啊！姐姐是要害死我！一条玩具蛇而已，开个玩笑罢了。只是妹妹你这个样子，有点有失大家闺秀的体面。这是谁呀？这难道这就是周明珠那位嚣张跋扈、被送去特修营改造学乖的姐姐？听说她呀，天生反骨，一身臭毛病。把周明珠好端端的生日宴搞成这个样子，简直天生坏种！妹妹，生日快乐！这个畜生，居然因为嫉妒明珠闹出这种事情来！姐姐，爸爸妈妈年纪大了，你可不可以不要再折腾他们了？你毁了我的生日宴没关系，但这是爸妈筹备了半年的心血，还有其他宾客，他们也是无辜的。你可不可以不要再折腾爸妈和大家了？算我求你！这周家二小姐真是识大体啊，自己受了这么大的委屈，还顾全大局，这小小年纪真是不容易呀。家门不幸，家门不幸！姐姐，你有什么气都冲我来，不要再为难爸妈和大家了，我求求你了。够了！明珠，你是我顾家未来的女主人，不需要求她，更不需要跪任何人。好像之前和顾家订婚的是周家大小姐，这周明珠是二小姐。什么大小姐、二小姐？今天这场面，两位千金谁更优秀得体，不是显而易见的吗？对呀，也难怪顾家指认周明珠不要周清浅，看来周清浅就是个人嫌狗厌的垃圾。叔叔，阿姨，我知道你们狠不下心，不说他把明珠的生日宴给毁了，就凭他把明珠推倒在地这件事儿，必须让他付出代价。我现在以顾家继承人、明珠未婚夫的身份，我要求你们立刻处置周清浅。毕竟，她是我们的亲生女儿。哎，既然如此，也只能把她送到乡下去了。哼。送到乡下，的确是个好主意。这周大小姐不会是吓傻了吧？来人，把大小姐捆起来，送到乡下老宅关起来。谁还要再来试试吗？的确是该送去乡下，只不过要去乡下，不是我。
这块玉佩怎么会在你这里？这是奶奶亲手给我的玉佩，你不可能不知道它代表什么。这是代表周家掌权人身份的玉佩？难道周清浅是周家老太太亲选的继承人？不可能，这肯定是假的。母亲不可能越过我，直接把玉佩给你的。这玉佩6年前就已经丢了，当时你正在特训营里，怎么可能得到这玉佩？爸，这玉佩一定是假的。是真是假，验一步就知道了。众所周知，这块象征周家掌权人的玉佩，只能揉入周家人的血，其他人的血根本没用。怎么了？不可能，这不可能，不可能。哎，这滴血就没融，看来周家大小姐手里的玉佩是真的呀。哦，原来周清浅才真的是周家老太太选定的继承人啊！周明珠，你敢滴血吗？哦，忘了，你不是周家的血脉，一个养女，你的血滴了也融不进去。这原来周明珠是假千金啊！哎呀，这周家夫妇真是不疼爱自己的孩子，居然把一个假千金宠到骨子里，真是疯了！怪不得周清浅会做出那么多离谱的事情。我爸妈要是把假千金宠到天上，我闹得比他还厉害呢。浅浅呀，你把玉佩交出来，和你爸认个错，爸妈就不追究你今天犯的错。你还想像6年前一样对我？可我早就不是6年前的那个我。哼，别以为你学了3脚猫的功夫就想翻天。带来人，抓起来！谁敢动他？是你？是你？大侄子，别来无恙啊！顾谦，顾谦儿，这不是顾老爷子钦定的继承人吗？他6年前不是死了吗？听说顾衍周他爸只是个外室私生子，而顾谦才是名正言顺的顾氏继承人。要不是顾谦6年前车祸失踪，顾衍周他爸根本拿不到继承权。顾衍周也就是个上不了台面的野种。放屁！你们给我闭嘴！我知道了，他是假冒的，一定是周清浅请来的演员，对吧？你大闹明珠的生日宴，居然请一个演员，假扮早就死去的人，难不成你想以此逼我娶你吗？哎呦，居然是个演员，我还以为是死人复活了呢。这周清浅就算心有不甘，也不该找人扮演一个死人来给他撑腰呀，真是蠢到离谱了。周清浅真是混招百出，这下象征周家继承人的玉佩，怕是也要交出去喽。姐姐，谁不知道顾谦早就已经死了？你请个小白脸，再雇几个保镖，就以为能唬住大家了吗？就是，你大闹我的宝贝的生日宴，让这么多宾客受到了惊吓。今天呀，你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所以，你是要为了周明珠，跟我作对到底？没错，今天有我在，有我顾家撑腰，
就算你的月白是真的，又能怎么样？我最爱的人是明珠，明珠就是顾家未来的女主人，你们谁也动不了她。是吗？那顾家好厉害啊，我好害怕。可是，你一个私生子，有什么资格决定顾家的女主人是谁？啊？延州哥哥，别生气啊。周清浅啊，就是黔驴技穷了，要不然也用不了这么烂的招数。咱们不跟他一般见识。小白脸，周清浅给了你多少报酬？我代表周家给你双倍，现在立刻消失，不要妨碍我们解决家事。小白脸，那顾家的家事就留给你自己解决了，舞台交给你了。你要干什么？我可是云城首富顾家唯一的继承人。延州哥哥，放开我！快看纹身，那不是顾家为了保护继承人的专属护卫吗？顾谦6年前车祸死后，这些专属护卫不也销声匿迹了吗？难道这个男人真的是顾谦？延州哥哥，这个男人是假的，对不对？顾谦明明在6年前就已经死了呀！不可能，这不可能！顾延州，是你自己交代6年前车祸的真相，还是要我帮你回忆呢？顾谦6年前就已经死了，你只是可能长得比较像罢了。不要以为随便贴个狗屁纹身就能糊弄我们大家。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顾延州，我已经按照你们父子交代的，开车把顾谦撞下悬崖了。该给的钱你们可别想赖掉。可你没把他给撞死。虽然他侥幸没死，但也已经按照你们的吩咐把他送进了海外特训营，肯定不可能活着出来了。你以为杀了我就能得到顾家的一切吗？当年我能让你们父子2个进顾家的门，我也可以随时让你们2个扫地出门。哟，这顾谦和他年龄相仿的侄子，这感情好的像亲兄弟一样，这真是没想到会这样。知人知面不知心啊！为了家产杀害亲叔叔，真是不择手段。为了这些把我们的真心当草一样践踏的人难过，不值得。我们会夺回属于我们的一切。顾延州，你涉嫌一起谋杀案，现在证据确凿，带走。放开我！我是顾氏总裁，我是顾氏唯一的继承人，你们谁也别想伤害我！放开我！延州哥哥，周清浅，就因为延州哥哥只喜欢我，你就耍手段把他送进监狱吗？现在我的生日宴已经被你全毁了，你到底还要怎么样？不着急，好戏在后面。顾谦，你到底知不知道周清浅是个什么样的女人？你可别被她蒙骗了。你想怎么处理他？扔出去，送进特训。周清浅，看在你奶奶的份上，我可以让你继续留在周家，但是周家还轮不到你来做主。芊芊，自从你踏入周家大门，你就处处针对明珠。现在刚回家，你有几次三番的欺负她，6年前更是生生要杀了她。你究竟要干什么？我欺负她？周明珠，我再问你最后一遍，
6年前的真相到底是什么？姐姐，你别生气，你说是什么就是什么，我只求你别赶我走。你不去做演员，真的太可惜了。你的信念感强到让我佩服。姐姐，我真的不知道我到底要怎么做才能让你满意。我知道我不是周家的血脉，我什么都可以给你，只要你能让我留在爸妈身边。明珠，你放心，妈妈不会让你走的。够了，演够了吗？该我上场了吧？啊？只有事实真相摆在你们面前的时候，你们才知道自己有多蠢。你一直说，自从我进周家大门的时候，就处处针对他，欺负他。事实真相到底是什么？你们自己看。妹妹，谢谢你特意为我准备的房间。没关系，姐姐，这都是我应该做的。哎，这不是周家两姐妹吗？这好像是周清浅刚回周家的时候啊，看起来其乐融融的，很和谐呀。啊，对了，我还有东西。你等一下，明珠妹妹，这个是我亲手织的围巾，你戴上看看合不合适？明珠妹妹，你这是干什么？闭嘴！你也别叫我妹妹。山鸡就算飞上了枝头，也变不成凤凰。别以为进了周家的大门，你就是千金大小姐了。我告诉你，我早晚会把你赶出周家。妹妹，你刚刚还当着爸爸妈妈的面说你喜欢我、欢迎我，你都在装吗？什么破东西，一股穷酸气！我警告你，别想着告状，因为我不管怎么收拾你，只要撒个娇，爸妈就永远只会相信我，顾着我的。哦，对了，你住的这个房间，之前是我的狗住的。他住腻了，刚好你这个小土狗来了，我的宝贝儿自然要去住更豪华的房间了。现在还是我欺负他们，现在还是我欺负他们。明珠，这究竟是怎么回事？不是这样的，我没说过这些话。妈，视频是假的，这是姐姐故意搞来污蔑我的。好，那我现在就把视频交给专业机构的人去判断，看看到底是真是假。不要！啊，妈，我知道错了，我只是太害怕了。我怕姐姐回来夺走你们对我所有的爱，我不想失去爸爸妈妈，我不想失去我们这个家呀。放心，我早就不会为这种人难过了。妈，你们怎么惩罚我都可以，我什么都可以给姐姐，我给她认错，我给她磕头，怎么样都行，我只求你们不要丢下我，好不好？明珠，不会的啊，大妈不会赶你走的。真是好笑，你们在这又是道歉又是原谅，好不热闹。不第一时间来问问我这个受害者，合适吗？倩倩，
妈妈知道你受了很多委屈，我会让明珠好好跟你道歉的。你们觉得是我欺负他的时候，我就要下跪进特训营。现在真相大白，一句道歉就了事儿了。哎呀，女儿，好了，别闹了，等客人都散了，咱们私底下说啊。为什么要等宾客散了才说？你们刚刚说我的时候不是很大声吗？怎么到了周明珠就知道遮丑了？听不懂人话。芊芊，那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能原谅明珠啊？很简单，把她也送去特训营，待上2000多个日夜，我就原谅她。姐姐，你难道就因为我和你拌了几句嘴，就要把我送到特训营吗？妈妈不会同意的。当然不是了，我这儿有你6年前落水的完整视频，你不想看看？明珠，你下午来干什么？我要把你彻底赶出周家。明珠，我本意不想与你为敌，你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周清浅，一山不容二虎，这个家里注定有我没你。只要我跟爸妈说是你把我推下河的，他们一定会把你赶出周家。我再撒个娇，说不定他们就把你送到特训营里了。你死定了！不要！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明珠，你怎么能这样对你姐姐？不是的，我没有。真是蛇蝎心肠，一个养女，周家对她视如己出，她不但不知道感恩，反而过来害人家的亲生女儿。这种人才是天生恶胚，周家夫妻俩还拿着当宝贝，真是瞎了眼。我看呀，是该把他关进特训营尝尝滋味。闭嘴！你们都给我闭嘴！不是这样的，视频都是你和金合成，我是配音的，不是假的。好，那我现在把这些视频交给警方，看看法院是判我伪证，还是判你诬陷。不要！明珠，你糊涂啊你！妈，我知道我让你们失望了。妈，你骂我吧，你打我吧，你打我吧，你打我吧，妈！我求你别不要我。要是不跟我走，我做什么都可以，别不要我啊！果然，你们就算知道所有真相，还是只会心疼钟明珠。既然这样，那以后我也不必再有任何顾忌了。明珠，快起来！明珠，别哭了。自从你6年前为了救我们冲进火场，就落下了严重的哮喘，你别害怕，妈妈现在就带你去医院啊！妈，不怪我。哎呀，傻孩子，爸爸妈妈怎么会真的怪你呢？你舍命把我们从大火里救出来，我和你妈妈就发誓，待你要比亲生女儿还要亲。你们是以为6年前的那场大火是他救的你们？
你们是认为6年前救你们的是他。林叔，怎么回事？爸妈呢？在里面呢，赶紧滚开，别拉着我去送死！林叔，你知道我在。妈妈，坚持住！妈，真相，出去！是。如果你当初知道是我闯进火场救了你们，会后悔吗？会为了我舍弃周明珠吗？不过，就算你们现在愿意为我舍弃周明珠，我也不稀罕了。芊芊，你什么意思？难道那场大火救我们的？明珠，你怎么了啊？你别吓妈妈呀！没事。姐姐，你的意思是，怀疑6年前的那场大火不是我救的爸妈吗？我之前是做错事了，但我也是因为担心爸妈有了亲生女儿以后就不要我了呀。可我也不会拿爸妈的生命开玩笑的呀。好了好了，明珠，你别怕，爸爸现在就带你去医院。站住！我说了让他走吗？周芊芊，明珠都这样了，你还不放过她？你心怎么这么狠呢？芊芊，明珠做错了事，让你受了委屈，爸妈一定会为你做主的。你先让明珠去医院好吗？不。你现在肯放下身段来跟我说话，我就是想用亲情绑架我，让我不要报警，放过周明珠。你眼盲心瞎，到现在你都还是觉得是我心狠，他我。因为他的陷害，你们的偏心，我被整整送进去，待了6年，现在想让我放下，做梦。既然你不想赎罪，那我们就报警，送你去坐牢吧。等等，周芊芊，说吧，你要什么条件才肯放明珠一马？你要是想让明珠坐牢，你把视频直接交给警察就可以了。你用不着在生日宴上闹这么大一场。你到底想干什么？我要你答应我3件事，你答应我就放过你的宝贝女儿。说吧，哪3件事？第1件事，我要你召开新闻发布会，公布我是周家唯一的亲生女儿，是奶奶认定的周氏继承人。周明珠只是一个养女。什么？好。第2件事，我要周氏10%的股份，并且我要在董事会任职。你说什么？
周小姐，你到底想干什么？别得寸进尺！各位，你们觉得我过分吗？当然不，周大小姐是周老夫人钦点的继承人，整个周氏都应该是她的。现在她只要10%的股份进入周氏集团任职。周总，有什么不同吗？顾总说的对呀，换我的话，我就把周氏集团的1半股份给周大小姐。哎呦，周大小姐肯放过害她的假千金，真是菩萨心肠呀！别有雷霆手段呐，恩仇必报。谁再敢瞒他翻股仔，我第一个干翻他。既然周总觉得不妥，那我不勉强。我答应，我们可以答应你。你怎么能答应他？明珠是我们从小养大的，她只是一时糊涂做错了事，况且她还救过我们的命。难道你真的不管明珠了吗？可是10%的股份，你就这么给了周芊芊？你放心，芊芊连大学都没有上完，进了公司，掀不起什么风浪。更何况公司大部分的股份还在我们的手里。是啊，小孩子过家家而已，估计连股份转让合同什么样都不知道。那我就先答应他。好3天后，我就召开新闻发布会，并且带你进入周氏集团任职。好。那么，在座的各位都可以帮我见证，就请周总今天先把周氏的股份转让协议签了吧。怎么，周总刚刚答应我，只是你的缓兵之计？好，切。说吧，第3件事是什么？以后你就知道了。我要说的都说完了，你们继续。妈妈，我还以为你们会因为姐姐就不要我了。怎么会呢？你永远都是爸爸的掌上明珠。搂着你们的假女儿，真蛇蝎般宝贝。但蛇是我不暖的，总有一天你们会被反咬一口。2000多个日夜生不如死的特训营生活，你就打算这么放过他们？当然不。这只是第一步。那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做？我要做周家唯一的掌权人，让他们一无所有之后，诛心才是对他们最大的报。不愧是我认识的周清浅，没看错你。这就是那场大火，你为了救他们留下的伤疤。你为什么不直接告诉他们，你才是舍命救他们的人？文艺，我这次归来，又不是为了摇尾姐要赢他们的爱的。我要站在最高处，成为制定游戏规则的人。周女王，有件事想求你。什么事？你请我吃顿大餐吧，肚子好饿。好，请你吃大餐。顾总裁，恭喜你重新执掌顾家。也恭喜周小姐。
走。你难道不想让那些伤害过你的人付出代价？顾谦，顾家的前继承人。只要我们一起携手，一定能走出这地狱。顾谦，你是不是喜欢我？对，我喜欢你。嫁给我，我可以帮你夺回周家。顾周两家强强联合，在云城，你就是可以制定游戏规则的。顾总监，我们这个算情色交易？我没那个意思，我只是想帮你。如果我拒绝你，你会成为我的敌人吗？我没那么小气，也没那么无耻。好，我的答案是我不愿意。为什么？为什么你不相信我可以给你后半生的幸福？我不会把我的幸福嘱托给任何一个人，也不相信女人的幸福要靠男人得到。我只信我自己。如果我要重新执掌周家，必须要靠联姻的话，那我和周明珠要靠顾延珠有什么区别？我要靠我自己夺回一切，才不会辜负我奶奶的嘱托。好，我等你。顾延周是个废物，这么容易就被周清巧和顾谦给扳倒了。小心周家人在你任职的时候给你使绊子。放心，我早有准备。周清浅，你毁了我嫁入豪门的路，不给你点颜色瞧瞧，我就不如叫周明珠。站住！一夜未归，看不到我和你妈妈在等你吗？周总和周夫人有什么事吗？个混账！个不孝女，连爸爸妈妈都不叫了是吗？你眼里还有没有长幼尊卑？谁教你的规矩啊？你们教的。都说母慈子孝，你们没有给过我一分慈爱，凭什么要我孝？
姐姐，姐姐，你有什么不满都可以冲着我来。爸妈在家等你，只是为了告诉你，爸爸明天会履约带你去公司，你可要提前做好准备，可别到时候什么都不懂，让爸爸丢人呢。我跟爸妈说，你一个养女，有什么资格插嘴？你眼里还有没有长大尊卑？明珠，你没事吧？对了，周家既然讲究长幼尊卑，你一个养女，怎么配那么好的房间？从今天起，你的房间归我。你不是喜欢狗吗？去和你的宝贝一起住。周清浅，明天我一定会让你好看的。这才配得上我周家大小姐的身份。搞定了，放心吧。周明珠，明天我们是你的。姐姐，你今天真漂亮，像一个都市白领一样，一点都看不出来刚从特训营里面出来的样子呢。这个时间了，该去公司了吧，周总。姐姐，爸爸刚才已经在集团内网上公布了你为业务部经理的通知，你就放心吧。好，倩倩，你先和明珠一起去公司和业务部的员工认识一下，稍后你爸会亲自去公司，向董事们介绍你的身份。哎，姐姐，你放心，我和业务部的人可是很熟的，到了公司以后，我一定会好好为你介绍。我很放心，担心的应该是你。各位同事们，给大家介绍一下新来的部门经理。新经理这么年轻就能空降到业务部做主管经理，肯定很有实力了。请问您是哪所名校毕业的呀？还是国外留学回来的？明珠小姐，您亲自带新来的经理跟我们打招呼，是因为他是董事长的亲戚吗？哎呀，好了好了，大家都别瞎猜了。新经理虽然是国内普通本科肄业，而且还刚从特训营出来，但他是真的很有实力呢。什么？大学都没毕业，竟然还进过特训营，那得多恶劣呀！这种人凭什么做我们的经理？我要向董事会抗议！市场部可是周氏集团的核心部门，只有董事长的掌上明珠小姐才有资格做我们部门经理。介绍一下我自己，我叫周清浅，
是周氏集团董事长唯一的亲生女，也是拥有周家掌权玉佩的唯一继承人。至于你们口中的这位明珠小姐，只是个被报错的假千金，她的亲生父母只是对乡下赌徒。至于你们肯定很疑惑，为什么我是周家的真千金，会大学肄业？那是因为你们口中的这位掌上明珠设计陷害，我才会被送进特训营，受改造之苦。贱人，你给我闭嘴！这怎么可能？我得罪了周家真千金。明天周氏集团就会召开新闻发布会，是真是假，你可以自己判断。但是，你刚刚故意说那些话，想让我出丑，是周明珠提前设计的。不。明珠小姐，我会按照您的吩咐，好好给他个下马威。周明珠倒是给了你什么好处？钱，还是升职加薪？大小姐，我不知道您的身份。放心，我又不会吃了你。叫什么名字啊？李阳。李阳。人事部吗？业务部李阳，开除。周姐姐，你凭什么说开除就开除？爸爸还没同意。蠢货！我是业务部的经理，开除自己手下的员工，不需要任何人同意。你们以后在我麾下做事，除了能力之外，我更看重忠心。整天想着吃里扒外，靠着溜须拍马向上爬的人，我不会留。但是想要认真工作、好好踏实肯干的人，我也绝不亏待。只要你们一心跟着我好好做事，少跟臭臭在一起混，我保证以后你们每个人不会再为钱发愁。现在想要好好工作的人就立马坐下，想要投奔你们明珠小姐的就立刻跟她走。周浅浅，到底想干什么？我呢，就是想让所有人都知道，论出身你比不过我，论智力你也绝不是我的对手。周经理，董事会开始了，董事长，请您过去。开会。哼，周浅浅，你以为业务部经理的位子你能坐稳吗？爸爸已经答应，马上这个位子就是我的了。都看什么看？不设个密码。各位董事，这是我的大女儿周清浅，从今天起正式担任集团业务部经理，大家有异议吗？我不同意。他周清浅就是个大学的肄业生，凭什么当这业务部的经理啊？难道就因为她是周家的大小姐？哼，这周氏虽然是家族企业，但也是有董事会的。就是，我们也不同意。我们
绝对不同意将这业务部交到一个没有经验的小白手里。那既然这样，那不如让明珠担任业务部经理，清浅做助理，跟着明珠慢慢学。这还勉强可以接受。我们去老总的。不接受。别演，你们这出双簧的演技实在是拙劣。你简直无法无天！既然你在集团说不上话，那我们就找个能在集团说得上话。哼，在周氏集团，还有谁说话比我更权威？我呢？三叔公。三叔公，哎呦，三叔公，您怎么来了？哼，我要不来，还不知道我的宝贝孙女被你们欺负成什么样。哎呀，三叔公，这周清浅的经验不足，不能服众，这怎么能说是欺负他呢？放屁！因为我不知道，这些都是你的马仔，跟你穿一条裤子。没经验可以积累。你接手周氏的时候干过董事长吧？以此类推，那你这个董事长也别干了，找个有经验的人来吧。哎呀，沈着。我打理周氏的时候，你们这帮狗屁董事还穿开裆裤呢。怎么？我现在退了，说话不管用了吗？周清浅担任周氏业务部经理，谁有异议？现在提，过时不候。好，既然没有人反对，那么我宣布，即日起，周清浅担任周氏集团业务部经理。孩子，放手去干，三叔公给你兜着。谢谢三叔公。哼，三叔公。孩子，别怕，有什么事儿啊，就告诉三叔公。有人要是敢偏心欺负你，我打断他的腿。好。妈，我不是故意要给姐姐争业务部经理的位置的，我只是觉得自己好没用。同事们都说我只是一个不受宠的养女。什么？新闻发布会之后，所有人都知道姐姐不仅是周家的亲生女儿，还是集团的业务部经理。我在余情的名媛圈里面都已经沦为笑柄了。怎么会呢？你永远都是爸妈最心爱的小公主，这是谁也改变不了啊！爸妈，要不我还是离开周家吧。哎呀，明珠，我实在是没脸见人了。好了，别怕啊！明天新闻发布会，爸已经邀请了天林集团的肖总，到时候你好好表现。天林集团是8年一直想合作的那个肖总吗？没错，天林集团是国内的科技巨头，只要你能有机会谈成和天林集团的合作，爸就立即升你做总经理。真的吗？谢谢爸爸，我就知道爸妈永远是最爱我的。如果我能拿下天灵集团的合作，是不是同样可以升职做总经理？
姐姐，你是从乡下来的，知道上流社会的社交礼仪吗？见过合作方案是怎么谈合作的吗？姐姐，你别生气，我也只是担心你在发布会上做出一些不体面的举动，让爸妈蒙羞啊。让你进公司做业务部经理已经是破格任命了，你连大学都没上完，哼，总经理的位置就别想了。谁问你们了？当然可以，我答应了。你们谁能拿到天林集团的合作案，谁就是周氏集团的总经理。爸妈，怎么办呀？姐姐她要跟我抢，她心思深沉，我肯定抢不过她的呀。好了好了，爸爸早就跟你想好了，明天新闻发布会上我去跟你引荐小总。我听说他有一个特别宠爱的女儿，跟你差不多大，你可以先和他女儿成为好朋友啊！啊，真的吗？谢谢爸爸，你放心，我一定不会输给姐姐的。这就对了。周明珠，你痴心妄想。欢迎姐姐，我们很快就能见面了。Cheers。姐姐，你终于来了，我引荐几位世交姐妹给你认识啊。你怎么这么没有教养？明珠好心给你介绍朋友认识，你居然推他，粗鲁！我有说过要认识你们吗？活着知道吗？好狗，不讨厌。你就是明珠乡下来的那个姐姐吧？听说你还要跟明珠抢周氏集团总经理的位置，真是不自量力。就是一个三无人员，你也配跟明珠比？云城的人都知道，哪怕明珠是一个养女，那也是周家父母唯一的掌上明珠。哎，姐姐，你知道什么是三无人员吗？就是一没有学历，二没有人脉，三没有家族宠爱的三无废物。那我请问各位妹妹，一群有学历、有人脉、有宠爱的人，但是每天只能靠着联姻和争宠卖乖向家族讨要生活费，那这样的人跟只会汪汪叫的宠物狗有什么区别？你怎么骂我们？聊聊天而已，干嘛对号入座？破防了？肖总，欢迎您百忙之中莅临我周家的新闻发布会，深感荣幸啊！周总不用客气，你为失散多年的女儿举办了这场隆重的新闻发布会，全的爱子之心让我很是钦佩啊！哎，姐姐，着急去和肖总套近乎啊？哼，我实话告诉你，爸爸已经答应把我引荐给肖总了，而你连跟肖总说话的机会都没有。可惜啊，我跟你终究不一样，你只会靠别人引荐，而我会自己创造机会，让肖总认识我。你别以为有三叔公给你撑腰，你就能争过我。在周家，只要我有爸爸妈妈的宠爱，就会永远把你踩在脚下。你笑什么？我笑，你真是个废物。你享受了周家20几年的顶级培养，竟然把眼光只放在争宠上，整天想的不是靠男人就是靠富。你少在这虚张声势，周家千金的位置，永远只会是我的。鸠占鹊巢者，终究都要自食恶果，得不偿失。
妹妹，你别生气啊。明珠，就算你知道今天的主角是我，你也不能这样打我。我不是我。你就是周家的养女周明珠吗？你是因为嫉妒才殴打周家真正的千金吗？我不是。你占着周家真千金的身份，享受了周家20多年的供养，是否心有愧疚？金千金回来了，你身为被报错的养女，为什么不回到你原本的家庭？是因为原生家庭的贫困，才导致你死赖在周家不走的吗？小姐，快点，小姐，爸妈，救我！小姐，明珠，什么情况？告诉我，明珠，怎么了？周明珠，今天是真千金周清浅的认亲发布会，你盛装出席是想抢她的风头吗？我没有。停！今天发布会的主角是周清浅，大家有什么问题，应该先追问他，是不是故意的让妹妹出丑，还是故意在这装可怜，哗众取宠？周小姐，请问你是故意摔倒，想要陷害养女周明珠吗？明珠，别怕，妈妈知道，肯定是浅浅故意争宠陷害你的啊！放心，不论周清浅怎么狡辩，爸爸妈妈最喜欢的孩子，永远都是你。周小姐，你这么做是不是真的想和周明珠小姐争宠啊？争宠？你们也配？我的目标是让他看到我。大家还请不要随意猜测，我跟妹妹的感情很好，刚刚她也只是不小心推倒我了，让大家看笑话了，我替她向各位赔礼道歉。倒是个识大体的。爸爸妈妈今天召开新闻发布会，也是为了向大家宣布，我才是周家的亲生女儿。还有，是奶奶承认的，周家继承人。周家继承人。也是个不吃亏的，看来周家的这个继承人倒不是个草包啊。周小姐，作为周家继承人，请问您现在在周氏集团担任什么职位呢？我目前资历尚浅，在集团担任业务部经理，但是我爸爸妈妈说了，只要我能做出亮眼的成绩，就能立即升任总经理，对吧？爸爸妈妈。各位记者朋友，今天的发布会访问到此结束。服务员，快带各位去贵宾区就餐。周总，您再说说吧。周总，再说两句吧。周总，再说两句吧。周总。妈，现在所有人都知道姐姐也是总经理的候选人之一了，我是不是没有机会了？放心，我这就对你引荐肖总。谢谢爸爸。肖总，我女儿明珠啊，一直向往天林集团的科学氛围。明珠，快叫肖叔叔。肖叔叔好，肖叔叔，我终于又能见到你了。你扔手啊！你扔手啊！这可是天林集团的肖总，你怎么会跟他有交集？肖总，真不好意思，您别见笑啊。周清显刚回来，太不懂规矩了。别在这碰瓷套近乎了，赶紧找你妈去。肖叔叔，这个17年前您和华英姐姐亲手发给我的小礼物，您不记得了吗？这是华言亲手编织的中国结，你也是在之前的西北平谷山区？多亏了您和华英姐姐办的助学基金，我才能够考上大学。好啊，华元九泉之下，也会为你开心的。泉下，华英姐姐她
那么善良，怎么会？半年之前，我的宝贝女儿因意外车祸而去世了。焕颜姐姐，我就是受了你的启发，才想出数字生命策划案的，本想着能让你看到我们共同的梦想落地，可你却……什么策划方案？能给我讲讲吗？肖叔叔，我想先敬您和焕颜姐姐一杯酒。好。肖叔叔，您别难过，我们这些被您和焕颜姐姐帮助过的孩子，会永远记得她，怀念她。谢谢你。焕颜做慈善的初衷，就是要帮助很多像你这样贫困而又刻苦的孩子。你很棒，焕颜会为你开心。都怪你，勾起了小叔叔的伤心事。明珠，快给小叔叔敬杯酒。肖叔叔，您别伤心了，焕颜姐姐不在了也没关系，以后您就把我当成焕颜姐姐，我会替她孝敬您的。什么不在了也没关系，周二小姐，是在幸灾乐祸吗？我不是那个意思啊。小总，孩子太小，不太会说话，我替他给您背个不是。年龄小，就不要带来这个场合。我还不快闭嘴！周小姐，那个承载你和焕颜共同梦想的策划方案，能给我看看吗？好。周倩倩，你也太卑鄙了！竟然利用已故焕颜小姐的名义，故意跟肖总套近乎谈合作。周二小姐，我是老刀老眼昏花，需要你来提醒吗？啊！哎呀，周小姐，这个创意方案很有新意，我天林集团可以立刻和周氏签约。真的？不过我还有个条件。啊，您请说。周晴天必须做周氏集团的总经理，全权负责这个项目。好。周总啊，咱们进一步说话，我有些事情要和你说。啊，你这边请。周总啊，你的亲生女儿看起来像个狠人，但是她有勇有谋有底线，是个靠得住的人。至于你的养女嘛，整个发布会来看，她并不像你说的那样单纯善良。相信周总纵横商场这么多年，是能感觉出来的。肖总，您的意思是？作为一个失去女儿的父亲，我善意的提醒你，作为父母，一碗水要端平，不要寒了孩子们的心，不要等到真正失去了才追悔莫及。难道我真的对明珠太娇惯，对倩倩太苛刻了？
周总，董事长特意吩咐我给您准备了一间全新的大办公室，您跟我来。天哪，这周家大小姐也太帅了吧，又美又飒，简直就是女王归来呀！看来周氏集团的风向真要变了，恐怕以后都要听这位大小姐说了算了。咱们可得把眼睛擦亮，别站错了队，跟错了人，像那个李阳一样被开除。就是养女再受宠，也终归就是养女。这要是真到了家族继承的份上，这肯定还得是亲生的血脉呀！你们说什么呢？我告诉你们，周清浅那个贱人，她猖狂不了多久，爸妈根本就没有把她当做亲生的女儿。周家唯一的大小姐和继承人，只能是我，明珠。爸妈，你们怎么来了？他们都欺负我。明珠，不要在公司里胡说，让人家笑话。爸，你们也不喜欢我了吗？你也跟着他们一起欺负我吧。好了好了，别哭了，有什么话我们办公室里说啊。傻丫头，别哭了啊。妈，爸给周清浅安排了那么大一间办公室，而我什么都没有。同事们今天一直都在笑话我。什么？他们说姐姐才是爸妈的亲生女儿，而我只是个养女，随时都会被周家赶出门。我不管，我也要姐姐那么大的办公室。明珠，你冷静一点。给浅浅准备独立的办公室是天灵集团的要求啊！天灵集团凭什么这么要求？明珠，数字生命项目是全球顶尖的科技项目，每一项数据都是机密。为他准备独立的办公室，是为了项目数据的安全考虑。但如果数据泄露，周清浅肯定会被问责。说不定能再次把他送进特训营，那周家岂不就成了我的囊中之物了？明珠，你在想什么呢？这么入迷啊？没什么。明珠，妈妈不会让别人看不起你的，妈妈给你集团5%的股份。真的吗？谢谢妈妈。明珠，你先出去一下，跟妈妈有话说。好。你这个养女啊，没那么简单。怎么了？哦，你没觉得明珠最近变化很大？虽然她嘴上说着只要我们的爱，可是到最后，她想得到的都是钱和利益。你是说明珠她？不会的。明珠可是一个能舍掉性命，也要冲进火场救爸爸妈妈的好孩子，她一定不会有坏心的。哎，估计是浅浅突然回来，她太没有安全感了。也对，可能是我想多了吧。周清浅，你耀武扬威的日子算是到头了，这次我要让你永世不得翻身。进来。周总，明天数字生命项目的合作进展要在董事会进行汇报，您把项目数据填一下，秘书部要开始为汇报做准备了。好。记住，这些数据一定要严格保管，
数字生命项目关乎着周氏集团未来的生死存亡和数千名员工的生计，一定不能泄露。好。明珠小姐，这是数字生命项目的核心数据，您答应我的事可别忘了。放心吧，钱等会儿就打到你账户上。周清浅，这回你死定了！周总，不好了！数字生命项目的核心数据被泄露了。什么？数据泄露的事情已经上了热搜，现在董事长和肖总都在会议室等着您的解释呢。先去会议室。周清浅，这就是你做的事啊！不是要开会吗？其他人呢？姐姐，没必要开会了呀。现在数字生命的核心数据都已经挂在热搜上了，董事们也不用来了。芊芊，你这次真的太让大家失望了，这么核心的数据怎么能泄露出去呢？这次妈妈也保不住你了。保？组长，你周清浅，你这个不孝女，犯了这么大的错，竟然一点悔过之意也没有，你真是个天生的反骨仔、讨债鬼！爸爸，你小心轻快的身体。姐姐，就算你嫉妒爸爸妈妈喜欢我，想要毁了周家，可你也不能故意泄露核心数据来报复我们呀。更何况，肖总是无辜的，亏了他还这么信任你。周清浅，核心数据是你泄露的吗？当然不是。肖叔叔，给我2分钟，我马上处理好这件事。周二小姐，认识吗？姐姐，这不是你的秘书吗？你这么问我是什么意思啊？肖叔叔，周氏集团有内鬼要破坏项目进行，为了保护项目安全，请您允许我先揪出内鬼。好。周明珠，是你自己说，还是我替你讲？妈妈，姐姐在讲什么？我不知道，好害怕。不怕不怕，妈妈在呢啊。周清浅，数据是从你手里泄露出去的，拉扯你妹妹干什么？是想推卸责任吗？你这么蠢，还能当周氏集团的董事长？难怪周氏1年不如你。你这是数字生命项目的核心数据，您答应我的事可别忘了。放心吧，钱一会儿打到你账户上。不，这一定是他和他的秘书联合起来诬陷我。是吗？人证、物证都在这儿。周明珠，我这次一定要你尝尝进监狱的滋味。不要！好了，就算把他抓去坐牢，核心机密已经泄露，天林集团和周氏所有的合作项目取消。数据没有泄露，我一早知道周氏集团有内鬼，所以真正的数据只有我一个人知道。你是说热搜上的数据都是假的？这次的热搜算是给咱们数字生命项目免费做了个广告。有勇有谋，心思缜密，我没有看错你。但是数据泄露这件事情一定要严加处理。您放心，
一定。周总，既然数据没有完全泄露，我就不在这里听你们的家务事了。但是我有一个条件，这个项目全权交给周青青，我不希望有别人插手。没问题，没问题。你要干什么？妈，救我！妈，你也不要我了吗？妈，你不能不管我呀！乞丐，差点毁了周氏，拜托了我们周家，不可能再护着你了。好好好，我就知道，到了关键时刻，你们还是想着你们的亲生女儿。我只是个养女，哪怕豁出性命去救你们，也得不到真正的爱。你们才是真正的一家人。既然这样，我也不需要有什么父母了。我去死好了！林州，你这是干什么呀？要吓死妈妈吗？宁儿，既然数据没有泄露，这次你就饶了明珠一次吧，啊！他必须坐牢。姐姐，我知道错了，我不能去坐牢，我求求你放过我吧！我知道错了，我知道错了。报警！姐姐，我知道错了。倩倩，算妈妈求你，明珠她身体不好，受不了牢狱之苦。只要你能放过明珠，你提什么条件，爸妈都能答应。好，什么条件都答应。啊，对，什么条件都可以。我要周氏所有的份和周家的财产、房产，你同意，我就不把证据交给警察。你这是什么意思啊？很简单啊，周家财产和周明珠2选1，你们是想跟自己的宝贝女儿过有情饮水饱的生活，还是继续守住这份荣华富贵？你们选。我明白了，你故意设局引明珠上当，然后逼我们交出所有的财产是吗？你可以不选啊，你还可以选择周氏，你继续当你的周氏集团董事长，你也可以继续当你的上流贵妇周。妈，我有哮喘，我去坐牢真的会死的。妈，我不想去，我求你们，求你们了啊！这是股份转让协议，我没时间陪你好，3秒钟时间口，过时不候。3。妈，我求求你们，我不想去坐牢，我求你们想想办法啊！明珠是我的命，她是4年的母女情分，不管怎么样，我都不能眼睁睁看着她去坐牢。2。爸，我求你，你想想办法。算了，只要我们一家人能一直在一起，就算是身无分文也没什么。1。母亲。好，从今以后，你们和周氏
没有任何关系，也跟对，芊芊，这两个老东西不会真的变成穷鬼了吧？不对，他们肯定还有不少衣服首饰可以换钱，把他们的最后一笔钱搞到手再走。妈，我不会让你们伤心的，我一定好好孝顺你们。走吧。你们对周明珠还真是掏心掏肺，那就不要怪我开始诛心。周明珠，我也可以给你2个选择。你什么意思？我可以给你2条路。什么2条路？1个亿和对你不离不弃的养父母，2选1。1个亿？什么意思？你说清楚。现在带着你的养父母离开，你们一家人过有情饮水饱的日子，或者拿着你的1个亿，条件是和他们断绝关系。周芊芊，你少在这理解我们。明珠是绝对不可能抛弃我们的，是吗？周明珠，我也给你3秒钟的时间考虑，过时不候。3，我选1个亿。明珠，你说什么呢？姐姐，你可要说话算数啊！明珠，你疯了吗？明珠，你是绝对不可能抛弃爸爸妈妈的，对吗？什么爸爸妈妈？你们2个现在都一无所有了，还想拉着我跟你们一起喝西北风呢？姐姐，我知道你给我选择的机会，就是为了让这对眼盲心瞎的父母看清到底谁才是值得他们真正疼爱的好女儿。现在你目的达到了，答应给我的钱什么时候到账呀？别着急，等你进了监狱，钱就到账了。骗我！你答应放过我的，答应要给我钱的，你怎么能言而无信呢？我可没答应你。拿着证据，送去警局。放开我！周芊芊，卑鄙无耻！妈，我知道错了，救救我，救救我！妈，救我！芊芊，我周夫人想替你的掌上明珠求情，就去警察局。明儿，爸爸妈妈知道错了，你能原谅我们吗？明珠，你在和妈妈开玩笑对吗？你是一个能舍掉性命也要救爸爸妈妈的好孩子，你一定是有什么苦衷，对吗？什么舍弃性命啊！实话跟你们说了吧，6年前冲进火场救你们的人，根本就不是我。你说什么？不可能，不是你，还能有谁？周明珠这样的人，怎么可能不顾生命去救你们？真正能舍弃生命救你们的，是被你们忽略的亲生女儿周清浅。周清浅，怎么会是她呢？怎么会是她呢？明珠，这究竟是怎么回事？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别碰我！你们好好看清楚。怎么回事？爸妈呢？在里面。你知道，别拿着我去送死！我杀你！
原来真正冲进火场救我们的是芊芊。芊芊，爸爸真的错了，我们听信周明珠的话，伤害了你。现在罪魁祸首已经得到惩罚了，你能原谅爸爸妈妈吗？你们是觉得罪魁祸首是周明珠？难道还有别人吗？周明珠诬陷我、欺负我，我从不在意。真正能让我感到锥心刺骨、疼痛的是你们，跟我血脉相连的亲生父母。你们不相信我，厌弃我，讨厌我，甚至把我送进特训营。你们想让我死在里面？那个海外特训营不是一个专门教叛逆孩子学东西的地方吗？对呀，不是，他们说是用爱感化，不会动手的呀。谁说的？啊？是周明珠告诉你们的？那我这满身伤痕算什么啊？那我这满身伤痕算什么啊？芊芊，妈妈真的不知道你在难受这种苦。爸爸错了，爸爸错了。少在这假惺惺的！你们要是6年里面能来看我一次，你们就能发现我身上的伤痕和淤青。我不想再看见他们。芊芊，妈妈错了，妈妈真的错了。妈妈对不起你，妈妈跟你道歉，你再给妈妈一次弥补你的机会好吗？让妈妈再好好的爱一次我的亲生女儿。不想再看见他们了。带走。不要！我做到了，我要让他们在悔恨当中度过余生。没事，以后你有我。芊芊，干嘛呀？芊芊，芊芊，妈妈错了，你再给妈妈一次机会好吗？周总说了，以后你们跟周氏集团再无关系。没用了，芊芊不会再原谅我了。芊芊，老婆，老婆，宝贝，咋不走了？看啥呢？爸爸妈妈看，他们为了小蛋糕在给我招手呢。好，爸爸知道，我们家的小公主呀，最喜欢吃草莓味的小蛋糕了。不对，还有妈妈亲手给我做的莲藕排骨汤呢，我也最喜欢啦。好，妈妈回去就给你做。我好像从来没给亲生女儿买过一块小蛋糕。我也从来没有给自己的女儿亲手做过一顿饭。谢谢顾总今天请我吃大餐。大餐可不是那么好吃。看来今天是一场鸿门宴。
喂，你不会老套到想用戒指求婚吧？你却从未否定我的每一女王大人，可以给个机会，让我追求你。陪在岁月长河，一起等待，如阳光一般温暖又灿烂，给了我关怀。是你在风女王呢，不喜欢被追求，比较喜欢主动出击。站在我身边为我喝彩，这一路上坎坷不平。女王，提上裙子就想跑。给个名分吧。还是说你想再次验货？我敢保证，整个云城没有比我更好的。好，基于你目前表现还不错，那我就勉强给你个名分。不过，要是以后我遇到了更好的人，可能会随时换掉。我会一直在你身边，看书。芊芊，这是爸爸妈妈给你买的蛋糕。芊芊，我们真的知道错了，你能再给我们一次弥补你的机会，好吗？晚了。这是那场大火里留下的，跟你没关系，跟你没关系。芊芊，你不是说要我答应你3件事吗？你还有最后一件事情没有告诉爸爸，你现在说爸爸一定帮你办到。好，最后一件事儿，我永远不想再见到你们。芊芊，芊芊，芊芊真的不会原谅我们了吗？我们真的失去这个女儿了吗？不会，血脉相连的亲情是斩不断的。等他看到我们的诚意，芊芊一定会原谅我们的。周清浅，反骨仔就该让你进特训营，好好学学好。不要，都18、19岁了，一点礼貌也不懂。为人处事和名字一样轻贱。明珠她有心脏病，经不起下毒，你居然说要杀了她这个话？没有，我没有，我干你到底想干什么？明珠差点被你害死，你还居然有脸在这享受！现在给我滚出这去！滚！又偷懒，还不赶快把桌子收拾干净！最新消息，云城2大豪门强联合，周氏家主周清浅和顾氏家主顾谦，于今日在云顶酒店举办世纪婚礼。芊芊要结婚了，真好啊！我们去看看。哎，走。干什么去？
芊芊，芊芊，你要结婚了，真好看。芊芊，我们能不能进去，看着你完成婚礼啊？不能。周清浅，都是因为你，明珠才会被送进监狱，我一定要你付出代价。明珠，今天爸爸一定为你出了这口恶气。把他们带走。周清浅，你去死吧！周清浅，你放开我，我要杀了你！老爸，姐芊芊，妈妈终于把婚也怀了。老婆，快来人啊！老婆，你醒了，你吓死我了。芊芊呢？芊芊呢？啊，他没事儿，他给你安排了最好的医生和病房。我就知道，芊芊说到底都是我们的女儿，血浓于水。游来如我，怎么才都看透故事的结果？芊芊，芊芊，周夫人，谢谢你救了我。芊芊，你叫什么？芊芊，难道你还在怨恨爸爸妈妈？但也不会再爱了。卡里的余额足够二老安享晚年，以后我们就是陌生人了。芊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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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的女儿再也回不来了。没事，芊芊刚才说她不恨我们了。
光世界终结，还敢一起吗？在旅程的开始，你会等着我吗？我们回家。走。你这是怎么了？不舒服吗？要不我们去检查一下吧。老婆，你怀孕了。老婆，你这么难受，要不这个孩子我们不要了吧？你敢？我告诉你，我要我的宝宝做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孩子。我们呢，要做最好的爸爸妈妈，把这个世界上所有的甜都给他。好。绕过我的世界，在这一自我一片情。